Hello， 大家好，今天是4月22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我是阿哲，我们又再次见面啦。美股再次出现黑色星期一，三大指数平均下跌 2.5%， 美元指数创出15个月的新低，黄金则突破3400美元，刷新历史纪录。而这背后的原因是什么？阿哲就不必多言了。从技术面上看，短线空单昨天应该全部获利离场，今天的美股大概率会有反弹行情出现，空头备好子弹，寻找下一次入场做空时机。我们看到今天的行情图版，我们先来到本期视频行情目录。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第169期，阿哲依旧会通过以下的3个部分讲解本期视频美股盘前观点。第一部分，我们依旧要讲一下纳斯达克指数大环境的分析，我们还是要看一下目前市场稀有长阳后的市场发展以及推算。而后呢，在30分钟，我们在日内跟踪趋势的一个走向去研判止跌反弹它的一个目标位。最后，我们再看到空间技术上今天的日内压力和支撑在哪里。在对于指数环境有了一个简单认识之后，我们会看到第二部分、第3部分是关于个股的解析。阿哲会讲解以上的这些个股，分别是特斯拉、英伟达、HQQQ、阿斯麦、博通、苹果、Meta、MSTR、PLTR、谷歌、SMCI、亚马逊、台积电。针对以上个股，阿哲会通过短线和波段的角度来去分析它的一个机会和风险。希望今天的视频内容对您能够有所帮助。而如果您是新同学，首次观看阿哲的视频，阿哲需要做出以下的提醒。首先，阿哲的视频当中所分析的标的是非常多的，所以视频的时长一般会较长。如果您不太适应观看长视频，阿哲的建议是，您可以点击下方播放按钮旁边这个3角，点开之后，你会看到阿哲所精心给大家准备的时间轴。这些时间轴是阿哲涵盖了以上目录的所有内容和标的。如果你有更加优先想要观看的内容，可以点击对应时间轴，那么就可以快速的跳转到那一部分内容。不过阿哲的建议是，第一部分大家无论如何都不要跳过，因为指数的环境会比个股分析更加重要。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一部分关于稀有长阳它的一个使用和目前的推演。目前你所看到的图表就是纳斯达克指数对于稀有长阳的一个统计和解析。什么叫做稀有长阳？如果是老同学应该听过很多次了，新同学可能还不太了解。看到左侧的文字，稀有长阳指的是纳斯达克指数上在历史中出现 10% 以上的上涨阳线。而目前你所看到背后的图表，它其实跨越了40年，但这种阳线只出现了4次，所以我们叫做很稀有的长阳，属于10年难得一遇。那么这种阳线它都有一个固定的特征，也或者目前还没有被打破的规律。第一个是每次都是熊市中产生，在牛市的一个上涨当中，特别是持续长时间上涨的纳斯达克指数牛市当中，是没有出现哪怕一次稀有长阳的。它的第二个特征就是每一次出现都不是熊市的底部，它出现之后，要么后续还有明显的下跌空间在半山腰上，要么就是出现之后离底部还有明显的一段空间，还不是真正的底。在前期这3次出现的稀有长阳，每一次都只是反弹低点，而不是真正的熊市底部。同时前方每一次出现，它的第2天都是下跌的。这个规律呢，在本次第4次出现在2025年4月9号这一天后也是适用的。后面我们所看到的这一条呢，其实就不用太过的搭理，因为它是一个常态的现象，就是支撑位上容易出现反向。接下来这条规律是我们在上期视频当中刚刚加上的，就是每次大阳线它的中位线都被破位。对于一个很明显的上涨阳线，它的高点、它的中轴、它的最低价格其实都是非常关键的空间价位。但你会发现在这几次的大阳线出现的时候，它的中轴线没有一次是守得住的，很多都是被快速的跌破。所以在上期视频我们有说过，每次大阳线它都是发生了破位。那么这一次出现的大阳线，它的中轴线虽然涨是有支撑，但我们认为大概率呢也会有跌破。最后一条也是今天我们补充上的，当每一次破位出现长下影线时，往往都会有反弹产生。比如说在第一次2000年12月5号这一天出现了稀有长阳，它的中位线是不是很快被跌破？跌破之后，在靠近大阳底部的区间出现了长下影线，而后市场是不是出现了反弹？在第2次2001年1月3号出现大阳线后，它的中轴线是不是也很快被跌破？跌破之后，价格盘中一度的探到了大阳底部区间附近，而后出现长下影线，是不是也展开了一个强势的反弹空间？包括第3次2008年10月13号，
在价格虽然下跌，它不止破了中轴线，还破了大阳底部，而后出现一个长长带有下影线的 K 线，是不是也产生了反弹行情？那么现在第4次，那么这一次它会有例外吗？但是我们看到前期我们所总结的这些规律，每一条它和前期这3次其实大体都相当。第2天会下跌，中位线或破位，目前都已经发生。所以历史行情不一定会简单的重复，但是它总是不经意的在重演。而我们看到它现在的走势，是不是也是跌破了中轴线？而后股价盘中有往大阳底部区间去探的动作，但最后在尾盘出现了上拉，而它也出现了一个下影线。那么按照之前的规律来讲，从这一天开始，因为在大阳的中轴之下，所以这里我们可以看它会形成一个反弹。唯一我们不确定的就是这个反弹的力度以及它的持续性，而我们唯一能够确定的就是反弹它后续只会给我们一个更好的做空点，而不是反转。因为每一次熊市的稀有长阳都不是反转，都不是底部，那么不管反弹如何走，它后续都是一个空方再次的进场点。以上就是对稀有长阳我们的再一次总结和补充。如果是老同学，希望您能够再加深印象；新同学的话呢，一定要认真的去观看这一部分内容。接下来我们看到第2部分，如果市场真的已经开始反弹，那么后续反弹的空间，它的目标会有哪一些？这里阿哲呢，先把近期的2个目标在30分钟的纳指图表上给大家去写出来。首先在30分钟上，我们关注一个压力位，就是前期这个低点。昨天呢出现跳空下跌，而后开始惯性的把它跌破了。跌破之后，虽然纳指在尾盘有1个小时的时间出现了拉升，但拉升的时候它的幅度是没有去重新站回到前方的低点之上，所以当前反弹力度如何还无法完全的确定。那么假设这个位置在今天还是收出阴线，不能够快速的站上，那是不是说还有下跌空间，还要等下一个长下影的 K 线产生？那么除了这种情况发生之后证明多方极弱还要小心之外，我们再看另外一点，就是它确实能够在今天开盘就很容易的去突破站回来，就说明前面30分钟这个低点的支撑是跌破无效的，它是一个修复，类似于黄金坑的动作。那么这种情况下，价格的向上的目标，第一个就是回补上方的这个跳空缺口，也就是昨天日线上所形成的缺口，是第一个反弹的目标，回补这个缺口。而第2个目标就是我们之前一直所提到的，在30分钟上对于170这根均线能够有效突破与否，则是接下来反弹目标是否能够延续空间的关键。那么这一个突破与否，它只要关注一下，首先收盘价对170均线能不能够去站上。如果本次反弹能够出现收盘价站上170，如果本次反弹它不只回补了这个缺口，还能够顺势有力度的收盘站在170之上，并且能够保留2根 K 线30分钟都收盘站在170之上，那么这个时候属于第2个反弹的目标。因为如果多头走弱，多头反弹有限，力度耗竭，那么在第2根 K 线的时候将会出现滞涨。我们看到前期在这个底部出现反弹的时候，是不是股价感觉反弹的力度很强，甚至一天能够涨10来个点，但在30分钟上遇到170，是不是依旧没有出现较为有效的突破？那么像这一波回调之后的反弹是突破了170，但是这里出现第1根、第2根，是不是多头就无力去再次的突破了，就没有机会再次去延续反弹了？这种都是反弹，这种都不属于呢市场的多头能够延续反弹。如果股价反弹在第1个这一个压力位的位置就不能够站上，说明它这个跌破有效，那么往下可以继续看空，它的目标位是下面的这个长下影线区间。而如果股价是往上去上涨，那么你可以做多也可以不做，因为哪怕做多你的仓位也要小心，因为现在是一个熊市的下跌当中。那假如你要找做空点，那是不是在出现回补缺口之后，如果在这里就出现明显压力滞涨，那是不是第1个目标位完成后就是做空点？而假如在完成第1个目标依旧走势强劲之后，它是不是能够延续上涨突破170？那么突破的过程当中，在第2根 K 线的位置如果就不能够继续往前走，是不是又是另外一个做空点？就跟前期这个高点的位置一样，我们需要一步一步的根据反弹目标去寻找目标位达成之后滞涨点，而后去做空。而如果多头反弹很强势，不管是第1目标还是第2目标都没有滞涨，那么就依旧的往下去看，
但目前呢还不用讲太多，因为它不一定能够走到第二个目标。真走到了，我们下节视频再去好好说一下接下来的目标在哪。以上就是阿哲对于本次反弹在30分钟的看法，以及稀有长阳日线上的一个行情的推断。如果以上观点对您能够有所帮助，引发您的部分思考和操作上的指导，那么希望老同学听到这里能够为阿哲的视频照常点一个赞，依旧支持阿哲的视频创作。如果您的时间比较充裕，那么可以在底下的视频评论区中留下您一句宝贵评论，亦或者是建议。谢谢您的点赞和评论。那如果您是新同学，首次观看阿哲视频，假如阿哲的操作风格、观察市场的方式、技术分析的点位对您是有帮助的，那么也希望大家能够在有所收获的前提下，可以点一下阿哲视频底下的订阅按钮，点击之后会显示已订阅，那么这就说明您成为了阿哲讲技术频道的订阅观众。同时您也可以点开下方的铃铛，点开全部铃铛之后，阿哲未来每一期公开视频在发布之后，会首先第一个通知到您来观看，您就不会错过阿哲的每一期观点、每一期视频和技术。感谢新同学的订阅和老同学的点赞支持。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3小节，空间技术的点位预测。阿哲会告诉大家今天日内纳指的空间压力和支撑在哪里。后续的所有个股关于今天日内的关键价位，阿哲也会一一的告知，所以希望大家能够持续的观看阿哲所讲的一个内容。现在我们所看到的图板就是阿哲每天所做出的空间预测点位，同时在左侧的图板当中呢，是阿哲每天盘前所公布的一些盘前解析信息。只要您是订阅观众，特别是今天刚刚订阅阿哲的同学，您在未来会有一段时间能够免费收到阿哲的盘前美股解析。我们看到昨天是4月21号盘前解析，阿哲呢一般会在香港时间4点半到5点半这个区间去发布、去更新。那么昨天关于这个行情的观点，主要就是对于稀有长阳规律的一个总结。我们说过，前3次稀有长阳的规律，中位线一般是难以支撑，会被跌破的。更多时候，稀有长阳会在大阳底附近去寻找低点，而结合当下处于连阴的调整当中，所以下跌反弹随时会产生。阿哲这里有讲到，在昨天盘前有提到，反弹的时间大概率是本周二，关注30分钟趋势的变动。不过哪怕是反弹，依旧是熊市来看待，做不做多都无所谓，但空单利润要保住，不要被回吐了。这是阿哲每天盘前会去进行发布和更新的观点。而下方的这个点位，我们会讲到纳斯达克指数、特斯拉和英伟达他们日内的支撑和压力位。这个支撑和压力，您可以通过日内去进行观察和使用。当然更多的时候，阿哲会通过它来观察在日线上多空的强弱。比如看到右侧的这个图表是纳指的日线图，在图表中某一些 K 线的底下是有红绿灯的一个提示。比如说这一天的下跌，它呢是红灯，红灯代表是什么意思？说明当天阿哲盘前所给到的预测低点，最后被收盘跌破了。那么支撑未被跌破，说明空方很强势，所以红灯 K 线在日线上说明空方强，风险容易延续，下跌的风险较大。而价格如果出现的是绿灯，则说明阿哲盘前所给到的压力被收盘突破。那么压力能被突破，则说明多方在今天是很强的。那么以此我们通过当天的强弱去研判后续股价它是否会顺势方向。所以绿灯之后，大概率第二天我们依旧能够向上去看，亦或者一段时间内向上可以去看。红灯之后呢，只要小心它的风险。那么红绿灯是一个右侧相对偏趋势的指标，它不一定会让你在最高点去卖出，亦或者在最低点去买进。当熊市当中每一次反弹出现红灯时，你就要小心，它可能不是在最高点提醒，但是一旦提醒，就说明后续大概率有下跌空间。在牛市当中也是一样，每次调整之后出现绿灯，那么也会告诉大家有很大概率是调整结束。所以目前是一个熊市的行情，每一次反弹都要小心红灯的出现，而每一次反弹的开始一般也是在绿灯之后出现明显的上攻。而我们现在看到昨天呢虽然是长下影 K 线，但它是不是依旧为红灯 K 线？所以昨天的下跌力度还是比较强，依旧是空方占优。我们从这个位置开始下跌以来，就一直告诉大家，阿哲呢是会看反弹，
但是真正明确市场走出强势上涨的位置，它应该是出现绿灯的时候。所以如果您是很保守，很想要右侧信号的，您可以不管阿哲讲的其他，但是你一定要看的就是这个红绿灯何时会转变。而按照红绿灯的使用，目前的下跌依旧是红灯，所以后续不管反弹如何，只要在日线上它没有出现绿灯，那么我们依旧可以认为它的反弹力度是一般的，以及是没有什么参与价值的。而在日线上如果出现反弹，而后再次出现红灯，将是再一次日线上的做空点，这也是比较容易去操作的点位。我们看到今天的一个预测高低点压力，在日内你要关注高点压力是 15,968.85， 低点支撑是 15,587.39。 股价今天如果反弹能够收盘在高点压力之上，说明是个绿灯，红灯之后转绿灯，那么说明这在日线上也作为反弹买点。而假如今天收盘不能突破压力，反而继续的跌破这个支撑，那么告诉我们这里依旧还未反弹，延续下跌，等到绿灯的产生。这就是红绿灯比较简单的使用。在每天盘前关于日内的压力支撑，阿哲都会去公布，同时除了纳指之外，还会公布特斯拉和英伟达。所以如果您是今天刚订阅阿哲的同学，每天盘前都可以认真关注阿哲所发布的盘前解析。那么这里阿哲也顺便告诉各位，如果您是新同学，今天刚订阅阿哲，如何领取到每天盘前的信息？其实很简单，首先第一步，您必须得要是订阅观众，先订阅阿哲频道，而后您看到底下的评论区，点开评论区会有一个置顶评论的位置，置顶评论中呢是阿哲所发布的一条评论，而在评论里面有助教老师的联系方式，是他的 Telegram， 您点击链接之后就可以找到阿哲的助教老师。那么您找到助教老师之后还没有结束，您需要明确告诉助教老师您究竟需要什么。这里阿哲建议大家可以发送一个口令给到助教，这个口令呢就是盘前2字，您只要发送这2个字给助教，那么助教就知道您是阿哲的订阅粉丝观众，并且您需要盘前解析信息，他会告诉您，指导您怎么去领取每天的盘前信息。这里阿哲要再度提醒，我们所做的任何的措施，任何的福利，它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让大家在技术分析学习上能够更快的落实于实战，以及能够更加完善的掌握到技术分析的技巧。类似于盘前解析的效果，阿哲很多时候在盘前解析当中的观点所用到的都是日常教给大家的一些方法。那么你观察阿哲每天用这些方法如何去观察市场，以及它的效果如何，您就会知道当前的市场怎么去看待，以及技术分析如何更多的去用于实战当中去分析。当然了，如果想要仅通过盘前解析那么简短的文字每天来帮助你学习，难度是有点大的，它的效果可能也不是那么的明显。所以阿哲和阿哲老师的团队会为大家提供其他的更加精进的一个服务。那么总共呢会有3个福利，其中一个就是盘前解析我们的每天点位预测，另外的让大家能够更好学习的是，我们有一个学习小组。如果您真的是一个爱学习、热爱技术分析的同学，那么您就可以加入其中。当然大家注意了，不是每个同学都能够加入，刚才我们说了，只有真正热爱的同学才有机会能够被邀请加入。那么阿哲如何能够知道您真的是合格能够加入到粉丝学习小组的呢？怎么去知道您是一个真的能够为学习所花费时间和热爱技术分析的同学？其实很简单，您真的能够付出时间就够了。我们第3重福利是进阶知识内部直播，我们每周都会有不公开的直播课程，更加进阶的技术分析的解析。只要您能够在找到助教老师之后听1节内部直播课程，完成1次我们的一个课后作业，那么就说明您是真的热爱技术分析的同学。那么在您把作业提交给助教之后，在评分合格之后，他会邀请您加入到粉丝学习小组。所以希望每一位今天刚订阅阿哲的同学都能够领取到3重福利。这里阿哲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本周的课程安排。本周呢，我们以吉隆绝技为一个主题为系列课程，教大家如何在现在的市场找到龙头。什么叫龙头？就是当前市场资金最为关注的那一些方向和标的。我们的口号是擒贼先擒王，选股选龙头。哪怕你的技术再怎么样的一般，再怎么小白，您如果能够找到当前市场的龙头，那么您的任何方法在此之上都能够得到大大的提升。如果对于这个课程您感兴趣，那么记得在找到助教之后，也顺便的您可以把报名2个字发给助教，
那么朱老师在后续开课之前就会把专门的我们的课程链接发送给您，您就可以听到我们的内部非公开课程了。以上就是为各位订阅同学所准备的新人福利，希望以此能够对您的学习和技术分析的掌握会有一些帮助。感谢您的订阅、点赞和评论支持。接下来我们在讲解指数环境之后，来到第二部分。第二部分我们开始讲个股的解析。我们先看到第二部分，第一只个股是特斯拉的空间层面如何去看待。那么目前我们所看到是特斯拉股票的日线图表，在图表上呢有一些空间点位的计算，这是阿哲很早之前就一直跟踪的。目前股价出现了大阳线的反弹之后，是不是出现了回落？回落呢以小阳小阴为主，但是调整整体是一个下跌的。下跌途中，我们曾经说过 229.201 是一个重要的支撑位置。前期这一根阴线没有实体过半，虽然跌破了，但第二天立马反抽，所以这里不是一个有效的跌破。而现在价格再次出现跳空下跌，但这里是一根10日星，有长下影线。我们说这种跌破和前期这个位置是一样的，不能算是对于 229.201 的有效跌破，除非今天在这底下再次收阴，才能够定义为有效。那么假如在一个支撑位上还未定义有效跌破时，它是不是能够算是在阶段目标中的一个低位？所以当前的特斯拉只要不是有效跌破 229.201， 它就是一个低位，短线上可以博弈它的上涨。另外一点要注意的是，特斯拉在4月22号会公布财报，所以通过这个财报，它究竟会不会顺势去跌破这个关键价位，就是你要去考虑的事情。但阿哲呢不建议大家去博弈它不会跌破，因为这个财报相信大概率不是很好。所以在这里呢，大家最好能够在特斯拉上以观望为主，哪怕你真的要去赌它的财报，也尽可能仓位较小的去看，它不是目前我们首选的一个方向的标的。不管是做多还是做空，在此标的上，当前阶段没有必要用太多的资金和仓位，不太值得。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特斯拉资金和动能上如何去分析。现在我们所看到是特斯拉的日线图表，上方是红绿灯动能 K 线，下方是 BBD 资金指标。我们在上期视频周六的时候有讲到，目前的特斯拉只要多一根下跌 K 线，就会出现一个特殊的信号，这个信号就是价格会下穿零轴。BBD 资金的一个变盘信号就是上穿和下穿零轴时，我们看到前期这里股价也是在上涨反弹之后出现回落，回落当中是不是在这里出现了一个下穿？下穿时它就是一个低点。我们说价格上涨回调，回调怎么看？看资金流出下穿的那一天，容易是股价变盘的低点。而价格如果出现反弹上涨时，那么关注上穿 K 线，它容易是变盘的高点，是不是整体是有效的？它适合用于市场当中处于震荡多空博弈不太明显时去使用，宽幅震荡、窄幅震荡都适用，顺势行情则把握顺势的买卖点即可。目前的特斯拉是不是在一个震荡区间内已经很长时间？那么这一次借助财报是否会出现意想不到的状况，我们就可以去关注它会不会用财报的利空利多等方面去让它脱离这个震荡区间。如果财报真的如我们预料般是不太好的，那是不是从这一天开始它将会出现一个下破这个区间，继续的去衍生下跌空间？所以这一天呢，股价目前是一个上涨回调，而它是个关键 K 线，它有机会是低点变盘。那怎么确认它是一个低点变盘？就是价格是否能够出现上涨突破。那如果突破而不跌破，它就容易是低点变盘的确认。假如今天的特斯拉能够出现上涨，把它的高点突破，因为它前面有一个缺口，所以最好把缺口也一并站上。那么我们认为它在技术面上是构成买点和低点看涨的。仅通过技术面来看，今天只要有这么一根阳线出现，就属于能够技术面看涨的一个方向。而假如后续股价没有在这里出现止跌，也没有去突破，而是出现了阴线的下跌，同时破掉229，那么特斯拉将结束震荡，向下继续扩展下跌空间。所以这种关键时刻，阿哲不太建议大家去打个先手。如果因为财报真的出现旺中无一的情况，出现向上的选择，到时候再顺势做多即可，它会有一个震荡空间，我们可以去看。而如果选择向下，那么下跌空间就可能会比较大，到时候顺势做空即可。所以在这个阶段，这2天就不用着急去抢先手，
因为这个先手一旦抢错，你的损失是不小的。那么接下来我们也看一下今天的红绿灯是否能够产生绿灯。如果产生绿灯，结合变盘低点，技术面上是个看涨的买点。如果不是因为财报将近，那么在任何时候出现一个绿灯，在这里都是买点，而且确实是个好点位。但可惜有财报的不确定因素，所以不建议大家去赌这方面。我们看一下今天的预测高低点，高点的压力是 229.855， 低点的支撑是 220.435， 可以在今天日内关注这个价格，财报来临之前你做一个小小的反弹。以上是特斯拉的3个维度分析，接下来我们看到英伟达。我们现在来到英伟达的空间图表，英伟达目前的一个走势是不是出现了一个下跌？下跌时跌破了 109.5、103都没有出现有效的支撑，而当前通过缺口是不是再往下走？往下的空间是不是 93.65？ 我们曾经有说过这个价位，如果它不止跌，那是不是从103就要往 93.65 看？当前是不是昨天已经快探到了？那么现在你就看一下，它跟特斯拉一样可以去看。如果今天就是一个阳线仿包，而后把这个缺口给吃掉，那也是看涨的。而因为它的财报是排在最后才去公布，要等到5月份，它跟特斯拉不一样。特斯拉出现买点你要小心，但是英伟达如果出现买点，可以做一个超跌反弹，只是在反弹时关注上方的压力103，不要太早的出现压力有效即可。我们接下来看到它的资金和动能上，现在所看到是英伟达的日线图表，上方也是动能 K 线，下方依旧是 BVD 资金。那为什么说英伟达它和特斯拉走势差不多呢？首先我们看到它是不是也是下穿了？那下穿 K 线它不就和特斯拉一样是变盘低点的可能吗？目前是上涨回调，所以它看个变盘低点。那么这个低点如果被跌破，就依旧说明有下跌空间，那么这个下跌空间就要看到前低了。如果这里不跌破，而是出现我们所说的仿包，顺便把缺口给吃掉，那么这里是不是能够看涨？往上去看，可以看到缺口，也可以看到103。这一笔交易它的存在点就是它是低点变盘，它的低点有支撑。那么你在这里的任何买进看多，你就以这个低点作为止损即可。今天如果能够是一根绿灯 K 线，那么买进信号将会更加强烈。我们看到今天预测的日内高点是 98.175， 突破将是绿灯，那么低点的支撑呢是 93.775， 跌破将是一个红灯。接下来我们再看到 SQQ， 目前所看的是 SQQ 的空间图表。对 SQQ 我们是讲过很多次了，我们通过170 MA 其实做了几次的一个操作，每一次是不是都在一个比较不错良好的位置？所以在一个市场在逐渐由熊转牛的行情当中，170的特点就是它会有支撑。而当前价格短线出现快速的上涨、快速的反弹，这种单边上涨之中，它目前也来到了一个压力位附近，是不是这里左侧有个 41.20、39.99， 那么这个压力区间昨天是略微突破，那么对于 39.99 可以算有效，但对于 41.20 目前不能算是有效的突破，而且略带上影线在压力位附近出现，说明压力依旧是有效的。今天如果再收一个阴线在压力位附近，则构成压力的确认，那么后续要往下去看了。而假如今天依旧强势反包，那么就继续往上看到 46.20， 所以在空间上 SQQ 处于一个关键的压力位上，并且出现滞涨的现象。我们再看到资金和动能方面，当前 SQQ 的动能 K 线是绿灯，说明整体的多头在昨天表现依旧强势，它的滞涨只是在30分钟刚刚开始，日线上呢还 OK。下方的 BVD 资金是不是出现了反弹？反弹过程当中是不是在靠近零轴？前期股价上涨回落，这一天出现了回落，但是它没有下穿。那下穿时是哪一天呢？这一天是下穿。我们说下穿 K 线在回调中产生，它是不是有低点变盘的机会啊？后面是不是低点都没跌破？那么它就是低点变盘。而股价当前在上涨，它昨天有没有突破？那这个突破属于有效吗？是不是也不算是有效？因为它就是略微的过了一点实体，有一个长上影线，所以这个地方不能属于有效的突破。那如果不是有效的突破，那是不是容易又再次的回落，再去试探这个支撑有效符？
那如果这个突破无效，那是不是要再回落去试探这个支撑是否有效？如果走的是这种情形，那么它的第一个回调的目标就是前方下穿 K 线低点变盘的低点，它也可以作为纳指首个日线反弹的目标位。而今天如果继续出现收盘突破，那么这里将延续看涨，所以今天也属于一个关键的一天。底下的一个 BBD 资金目前没有上穿，但是距离零轴比较近。今天只要不是大跌，那么略微上涨或调整，其实也很容易会去上穿。是否会上穿，我们下一个视频到时候再告知各位，现在是还没有的。而在股价出现上涨强势时，你就要关注何时会有红灯的产生。红灯是一种风险信号，虽然在熊市，虽然在牛市当中威力不是说特别大，但是也要去关注它的上涨时出现的红灯，是一种调整可能发生的时刻。今天的高点预测压力是 43.639， 突破这是一个绿灯。低点预测它的支撑日内是 40.731， 那么跌破则是一个红灯。以上就是关于第二部分特斯拉、英伟达、SQQ 的3个维度的解析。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三部分。第三部分的标的涉及较多，所以阿哲呢就不谈到它的空间方面，我们主要是用资金和动能指标去观察它们的短线方面的策略解析和日内关键的高低点压力支撑。第一支标的是阿斯麦，阿斯麦整体的走势是略微弱于我们的指数的，因为它已经调到大阳的底了，而指数呢目前是还没有到大阳的底，只是略微的靠近，所以它的调整相对来说会强一些。而我们看到下方它的 BBD 资金是不是出现了下穿？那么下穿 K 线跟特斯拉、英伟达是同一天产生，所以这里也有机会是上涨回调当中的一个低点变盘，那么它就应该也是支撑。所以很多个股现在是面临一个重要的支撑，一个是大阳低点，一个是当天下穿，所以阿斯麦也是一样的，在这里产生反弹是很正常的事情。而它的前方也有缺口，那么缺口加变盘 K 线，我们的确定就是价格要有一根阳线能够突破，这说明是一个强势的确认看涨信号，反弹会延续去突破上方的缺口，去回补，去试探。所以关于阿斯麦也是一样的，今天如果出现反弹，但如果不是反包阳线回补缺口，那么它的多方动能就依旧偏弱一点。我们更进一步也可以看一下红灯之后会不会出现绿灯，红灯后立马转绿灯，可以作为一个看涨点。今天阿斯麦的高点预测是 629.175， 突破则是绿灯，那么则作为本次低点变盘之后的买点。今天它的预测高点压力是 629.175， 低点的支撑是 609.577， 价格突破高点压力则是绿灯，绿灯则可以作为回调买点。只要昨天它是一个低点变盘，那么任何时候这里的反弹买点，我们的止损都放在这一天的低点之下。一旦跌破，则说明还会有下跌空间，就不要再去看反弹了。下一只股票，我们再看到 ABGO 博通，博通它整体的走势是不是也差不多，也是跳空缺口向下，而后来到了大阳底附近，但博通的反抽力度是和苹果有点接近的。而它下方是不是还没有下穿？所以整体来讲，目前出现下穿的变盘低点的和指数是同势股。如果当前因为指数的调整，它还没有出现下穿，甚至还有一段距离的，说明这个流出的力度是比指数要少的，那么它就相对比较强。虽然说它确实往下跌破了大阳的一半，但是不是整体和指数也同步，而资金上还是偏强的。它是一个长长的下影线，很标准。那么我们以此来作为判定，它的买点最好是一个绿灯，或者说一样的一个反包回补缺口，一样可以看涨。博通我们依旧保持这个观点，前期这里是一个负阴线，那么这里为 X， 收盘突破回补缺口，它则会更作为我们看多的方向，会比特斯拉、英伟达等等可能会更好。我们看到今天的预测高低点，博通今天的高点压力是在 167.105，低点的一个支撑是 160.715， 看到这两个价位。下一只股票我们看到苹果，苹果可以算是最近这几个科技股当中最为砍跌的。它不要说是前面的大阳线的中轴破不破了，它连这一个大阳线的中轴都没破，所以苹果相对于很多科技股来讲，它特别的强势。最近呢是连续2个10日星，而底下的资金是不是也没有下穿的？跌了那么多，资金还没有下穿，所以它和博通一样，属于强于市场很多个股的。当时上穿这一天是高点变盘，
目前下跌表现强势，没有下穿，那么就直接通过红灯之后是否有绿灯，如果有绿灯，直接构成看涨点或者说反弹点。我们看到今天的预测高低点，高点苹果要看到 193.480 作为压力，低点是 189.491 作为支撑。今天突破 193.480 则作为很明确的反弹强势启动点。没有突破的话呢，能够有反包阳线也可以，但是我们的一个防守位最好以这一天它的低点为防守。接下来我们再看到 Meta 的股价走势就很明显不属于强势，它是比大部分的个股都要弱势的，因为它跌破了大阳的低点，同时在指数还没有跌破前低时，它也提前跌破了，创了个新低。我们看到它的下穿 K 线是早就出现了，而这一天又被跌破，所以 Meta 它不能作为一个首选的做多看反弹的标的，它呢哪怕反弹大概率也是不被资金所青睐的，是弱势的，所以 Meta 不要随便的去看多做多，因为整体来讲这一波下跌它属于领跌啊，领跌有点夸张，但是确实是有点弱。那么不管接下来是红灯绿灯，其实都不建议呢随便的去看多，但是做空的同学，你的空方注意要获利兑现，因为指数目前有反弹需求，很多个股呢也有反弹的需求，所以 Meta 再弱，这里可能也会略微跟随反弹，那么你的空单应该相对的兑现了。我们看一下今天的高低点预测，高点的压力 Meta 可以看到 489.08， 低点的支撑 475.38， 关注这两个价位。下一只股票我们再看到 MSTR 呢是一只可以说比苹果更为强势的股票，它呢是和比特币相关。那么我们知道比特币最近是不是有所回暖上涨？而我们再看到它的前期上穿 K 线，最近呢很多上穿 K 线出现了高点，并且被跌破。而 MSTR 呢虽然出现了高点的变盘上穿，但它的低点目前没被跌破，而且高点还被突破了。所以 MSTR 呢更多的我们可以往上继续去看，直到有那么一天出现收盘跌破，亦或者是出现红灯为止，我们再小心风险。而在反弹做多时，你可以去多关注一下前期扛跌的股票，这些股票可以多看看。当前昨天出现的是一个决策的假阴线，那么如果你需要一个更加明确的买点，比如说你前期没有介入，那么现在想要去买，除了看它是否会有绿灯产生之外，你也可以看一下决策假阴线实体上方会不会被突破。如果有一根阳线能站在决策假阴线实体之上，可以作为买点。当然这一根阳线最好看一点，是实体阳，不要有长上影线，亦或者是十日星。底下的资金当前是一个缓慢的爬行，它略微有点减少，但是还没有变红，所以当前还是流进为主。我们看到今天的预测高低点，当前低点的预测今天是 313.38， 这里如果出现红灯就要小心，有可能要补跌。而在此之前，如果继续往上看，它的一个压力是 335.374， 继续突破，继续绿灯，则继续看涨。接下来我们再看到 PLTR， 它也算是比较强势的，但比我们所说的苹果以及 MSTR 略微弱一点点。它整体在上方的一个运转是震荡，但它同样也出现了两个红灯，上方是一个绿灯，而后绿灯后立马转红灯，是不是在一个弱势行情在反弹当中，它是一个特别明显的做空点？所以当前的 PLTR 呢，如果要去做多，最好是等一个绿灯再次产生。比如说今天出现红灯之后立马转绿，那可以抵消前方的这一个绿灯之后的红灯。而底下的资金是还没有碰到零轴，所以说明它也是比较扛跌，只是弱于 MSTR 和苹果而已。我们看到今天如何会产生绿灯，高点的压力 PLTR 今天是 93.638， 低点的支撑是 86.473， 关注这两个价位。下一只股票我们看到谷歌，谷歌整体是属于同势股，整体呢和指数比呢略微强一点点，它下方是临近零轴，略微下探就靠近了，但其实它的意义其实差不多。它就告诉我们，其实目前这里有底部区间形成的可能。如果整体是回调，那么到这附近其实资金流出已经差不多够了。我们看到昨天是不是它比指数强的是它连缺口都不形成？它昨天虽然是跳空，但整体没有缺口，所以谷歌也可以作为做多标的的一个考虑，但不是最优选。价格走势在前期有2天的红灯之后，最近的这2天是没有红灯的，相对来讲是属于下跌动能有所减弱。
我们看到今天的关键高低点预测，高点的压力是在 150.46， 低点的支撑在 147.8， 可以看这两个价位，如果能够有一个反包，那么作为启动点会更好。我们再看到 SMCI 还是维持弱势的看法，它本身整体也是一个下跌行情，熊市环境，弱势反弹。目前的下跌，它是不是也是昨天也还是一个红灯，同时也是下穿，不过它也没有缺口，所以整体还可以。因为市场呢有反弹预期，所以这里呢它可能会跟随略微反弹，但它整体的情况和 Meta 一样，不属于多方资金会首选的个股，所以不太好。底下呢也是一个下穿资金 K 线，那么下穿的 K 线是不是变盘低点的可能？上穿 K 线则是变盘高点的可能。以这个低点作为防守，阿哲比较建议的是，要么上涨到达一定的压力位去做空，亦或者它后续跌破之后去看空。而如果做多的话呢，其实有更多更好的选择 ，SMCI 呢可能不是最好的。我们看到今天是否能够有绿灯的产生，如果有绿灯，至少说明多方还走强了一点点，还有机会。那么今天的高点预测压力是在 30.21， 突破才会有绿灯，低点支撑是 28.2， 跌破则是红灯，依旧是空方。我们再看到下一只标的是亚马逊，亚马逊整体走势同样是偏弱，而且它的变盘 K 线是在上周周四的时候就产生了，这一天是下穿，下穿后还被跌破，那么只说明前期这一天的变盘 K 线它不是变盘低点，所以价格它依旧是向下看，哪怕反弹这里也容易有压力，依旧呢要小心。所以亚马逊这种呢可以作为后续再次做空的标的，但是我们不作为看多的标的，因为它把前面的变盘点已经给跌破，所以在重新站上去把它突破之前，我们依旧认为都是反弹而已。看到价格走势，今天的预测高低点，日内的压力，亚马逊可以看到 168.46， 低点的支撑 164.145。最后一只标的，我们可以看到台积电 TSM， 台积电的走势还是不错的，整体是不是还没有有效跌破大阳的中轴线？所以比起其他个股，整体还是 OK 的。那么下方呢，它是一个还未下穿的状态，所以它整体流出也不多，它是2天流出，中间还流进了一下，所以市场对于台积电没有太多的抛售的意愿，所以如果要去做多，它也算是一个方面。价格走势昨天是有一个向下的跳空缺口，而后它是一个红灯，所以最好今天能够有绿灯，而后回补缺口，作为明确的强势看涨点。如果没有这种 K 线产生，哪怕收阳，是不是整体还是不算太强，反弹力度还有待考量。所以今天要看一下预测的高点压力是在 149.07， 预测的低点支撑 144.63， 突破 149.07 回补缺口，同时绿灯则作为看涨点。而我们的防守位一样的，可以用这一根阴线作为低点防守，作为止损价格。以上就是4月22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阿哲认为反弹即将开始，但整体力度不明，所以反弹目标记得及时的跟踪30分钟趋势走向。很多个股出现低点变盘迹象，而后反弹可能一触即发，但因为整体属于熊市市场，所以反弹是否去买进，这个一切看大家的操作风格。但阿哲的建议是，千万不要重仓抢反弹，一切仓位、一切子弹留待反弹后的高点做空为主。这是熊市方面的操盘手册。在视频最后，再次感谢老同学的点赞评论，以及新同学首次相见就订阅阿哲频道，感谢大家的支持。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